现在就下载九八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一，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今天期货是跌76点，这个跌点比加权指的122点的跌点小很多了，所以期现货之间的逆价差收敛到20点。不过今天期指的量也缩，就不到8万口的量，指数收在16532点。不过现在目前盘后是明显上涨，这个现在目前盘后涨了有71点之多，等于说把今天的跌点全数给几乎给吃回来了。好，那已经转成正价差了，正价差50点左右。好，那这个期货盘上涨的主要原因也是因为美国盘嘛，这个纳斯达克指数现在目前这个电子盘是涨80点，涨幅 0.6% 的幅度。好，那我们虽然说这个礼拜周线这个上市柜指数呢都是收涨的，但是呢这个景气却不无这个疑虑。我们今天要来先从这个消费信心来谈起，那以及我们可以看到本周那个中经院发布出来的采购经理人指数，不管是 PMI MMI 情况都有点惨烈，这个采购经理人指数到底出了什么状况，因为这是一个很领先指标，是不是代表景气真的是很明显在趋缓，甚至下半年有可能有可能出现一些趋缓更为趋缓的衰退呢，会不会是这样子？我们现在赶快来用连线的方式，视讯连线的方式，请教中央大学的吴大任老师，在我们的线上。吴老师您好。阮大哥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好，那我们先来从贵中心所研究出来对消费信心指数的 CCI 来谈。那这 CCI 已经降到了67.81点，这个在校上个月大降了将近4个大点，而且是连续4个月下降，创下近2年来的新低，6项指标全数下降，没有一项指标上升了。这个代表消费信心现在目前是处在一个处在一个蛮严峻的状况，是吗？你的状况是确实。那您怎么看这样的状况？这是由你们所调查出来的一个资料。对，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总指数的部分就像阮大哥所讲的它这一次是显著的下跌，而且呢它是创了2年以来的新低啦。所以这样的数字呢大概跟2年前疫情刚开始的时候最低迷的情况差不多。是。所以这个显示我们一般的民众对我们现在经济前景的看法还是比较偏保守啦。那6个分项指标里面呢下跌幅度最大的部分还是那股票投资时机。是。那我们也知道啦，就是股票的部分呢在过去1个月以来其实它的整个趋势还是往下的。所以虽然呢最近呢它有点反弹齁。但是从最高点到现在其实已经跌了一大段。对。所以股票的投资信心齁现在看起来算是跌得蛮重的齁。那这个月呢是下跌了8.7点齁，来到 32.9。它是创了109年11月以来的最低。就是19个月以来的最低。算很低迷。所以这部分呢是。所以股票投资信心真的是很低迷了齁。是确实。那下跌幅度第二的齁是耐久性财货购买时机。是。那这个部分呢就是在5月份它是跟上个月比跟前个月4月份比它是下跌了 5.1 点来到 114.8。那这个数字它因为它还是在100点以上，所以它虽然是显著的下跌但是还是维持乐观了。那当然耐久性财货里面最重要的内容还是房地产。是。那所以说我想这个部分呢跟房地产的信心也是有蛮大的关系。那另外呢我们有一个独立调查的一个房地产的信心指标。对。那就是5月份的调查它的结果呢也是下降了 5.25 点来到 111.1 点它是创了109年9月以来的最低就是已经是21个月以来的最低。是。那这个是纯粹针对房地产所做的调查。那我们可以看到啦，指数当然还是在100点以上，代表它还是维持在乐观。但是呢跟之前的情况来比它
下降了蛮多的，就是在五月份呢，它下降了 5.25 点，是一个显著的下降。所以不管是房地产还是耐久性财货的购买，从这个调查的结果来看啊，就是民众的这个消费信心哈，这一次算是跌得蛮重。是，好，这个股市大家信心低迷啊，因为毕竟这个跌了一大段，像您所讲的，这个现在说要对股市非常有信心的人，应该是算是少数了哈。那第二个房地产最近因为央行升息嘛，再加上可能马上六月要祭出第五波的打炒房的措施，这等一下请教您，以及可能六月要继续再升息，好，所以说现在再加上疫情的关系，看房人也减少，好，所以说整个看起来房市也有掉到21个月以来的一个低点，这个信心面掉到低点的一个情况。那另外呢，就是还有这个家庭经济、就业机会跟经济景气，好，这些也都全数下降吗？包括物价水准也下降吗？是，确实。那在这几个下降的指标里面呢，我觉得最应该注意的还是家庭经济的部分了。是，好，那所以说有很多指标其实还是会跟那个家庭经济的状况有所联动。好，那我们先来看家庭经济这次的调查结果呢，它是下降了 3.2 点，来到 75.95。好，那它是创了103年4月以来的最低，好，已经8年两个月。好，所以呢这个显示就是这8年多以来就一般的民众呢是认为现在这个时候是家庭经济状况最不好的时候。那我想那个这个指标其实是蛮值得我们特别去注意。那我们也可以从这个指标呢去衍生出那个我们未来经济的一些状况。是。因为对家庭经济来讲，其实家庭还是整个那个经济体系里面的最基本的单位嘛。所以家庭的经济来讲不外乎是他们的所得跟支出嘛。那在支出的部分呢，从去年以来我们就有比较这个严重的通膨压力啦。是。所以对一般的家庭来讲，如果要维持同样的生活水准那他们的支出势必要增加。对。那央行呢在三月份已经升息一码。所以有很多家庭呢他们也有贷款。那只要你有房贷车贷啦特别是房贷。那我们的家庭支出就要再增加。对。因为这个贷款也不能不付嘛。所以也算是家庭的必要性的支出的一部分。那所以说在这些都支出都增加的情况之下其他的消费特别是相对比较不必要性的消费可能就会受到排挤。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排挤在台湾可能它的幅度还不算是很大。所以我们现在那个经济情况除了我刚才提到的家庭经济的情况不佳之外呢，其实还有疫情的影响。那所以说呢跟内需消费相关的产业就是一方面受到家庭经济的情况恶化所以很多其他消费受到排挤。那另外呢就是有疫情的影响，所以我们为了自保也是减少外出消费的频率啦还有次数嘛。那所以说呢那个我们现在可以看到的家庭经济已经可以从这边可以看到那个我们现在在内需的部分已经受到一些影响。那这些影响呢就是一方面要看疫情的情况然后另外呢还要看我们台湾今年经济发展的情况。那我认为呢其实从这个指标我们还可以衍生到去看其他国家。是。因为这个事情就是家庭经济恶化这件事情呢除了发生在台湾之外那因为全球的通膨它这个其实也是蛮严重的，所以其他国家的情况可能会更加严重。那特别我们要注意的是美国的情况。就是美国的 CPI 它的年增率已经有连续两个月超过 8% 嘛。那我们台湾是超过 3%， 我们就已经这个觉得有点痛苦。那美国的情况更严峻。那另外呢在贷款支出的部分它到目前已经累积了3码。就是升息已经累积3码。那这个月六月份还有下个月应该是蛮确定的会各升2码。所以到了7月的时候呢它的升息的幅度就会累积到7码。
哦，那这个很可怕，这个我觉得这个对他们消费的排挤一定会产生非常非常大的影响。嗯，哦，所以如果美国的这个消费呢，就是确实是受到哦他们的这个就是升息还有通膨哦的这个影响，哦，那如果他的这个消费排挤的规模非常的庞大的话，那这个接下来可能就会影响到很多国家对美国的出口，当然是包括台湾。对，好，那所以说如果哈，联准会他的态度还是比较鹰派，就是要透过货币政策来降低通膨的压力的话，那我觉得那个消费被排挤的这个情况就会非常的严重。所以呢，如果这个事情真的发生的话，那我们台湾呢在下半年我们的出口可能就会开始有一些状况。嗯，好，那其实呢，不只是在下半年发生了，我们可以看到四月份，好，我们台湾的外销订单，好，它已经衰退了 5.5%。对，好，那原先大家预期我们四月份的外销订单应该会有小幅的成长。嗯嗯，结果呢，最后出来的数据哈是衰退了 5.5%。那当然，那个经济部是认为是受到中国封控的影响。那我相信这部分的影响是有。但是最终产品的需求下降，嗯，OK， 这可能才是一个主要的原因。好，吴老师，我们这边稍待一会儿。九八新闻台 FM 98.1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先跟听众朋友报告一下，我昨天这个嘴快，说明天呢，礼拜五那个最后一段自讲要跟大家谈一下美国经济衰退跟股市之间的关系，这个改到下礼拜一听阮大哥的4:20的时候再跟各位报告了，因为明天是端午节了，所以我忘掉了，这边先跟大家做一个更正。好，那我们继续用视讯连线的方式呢，请教中央大学的吴大润老师。吴老师刚刚谈到了，就是说整个 CCI 面向看起来六大指标全降，而且有些指标还是跌到了甚至八年来的低点，就是说这个家庭经济的部分，可见呢我们现在台湾朋友大家心里面这个对于生活的压力的这个从这个数字可以想见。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在制造业的部分也蛮麻烦的，中经院有公布出来最新的这个采购经理人指数呢已经跌到了 53.5 了，这个又跌了 2.8 大点。那其中一个很重要很值得注意的就是生产数量这个分项很重要的指数居然跌破了50分界线，跌到了 47.9 跌了 2.3 点。那另外新增订单的部分呢，上个月就已经跌破50了，这个月再继续往下跌了 2.1 点，来到 45.6。 所以在这个部分我要请教吴老师了，就是说从中经院这个采购经理人指标配合您刚刚讲说外销订单已经转这个 年增转负了嘛，就衰退了，是，对，那个负 5.5， 但是它月比衰退将近 两成哦，就是说四月跟三月比的话将近两成的一个衰退，所以年月双衰，再加上这个 PMI 也出现这样的状况，您怎么解读呢？我觉得哈，这其实还是通膨跟那个升息带来的影响。嗯嗯，那台湾呢是出口占我们的 GDP 的比重很高嘛，所以出口的影响很大。那所以呢，这个国际上的这个通膨的这个状况，如果再持续下去的话，我觉得对我们的出口真的是会产生很大的影响。嗯，那我想今天这个时间我可以特别讲一下，就是为什么我会对那个下半年下半年经济看法会比较偏悲观一点，最主要是我们这一次的通膨其实有很多影响因素是来自于供给面。是，就是不管是俄乌战争还是中国的封控还是去年大宗物资的大幅上涨，其实这些都是那个就是供给面的问题。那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不管是我们的央行还是联准会他要去打击通膨，他的政策工具呢主要是升息，就是货币政策还有再加上升息。那升息的部分我觉得在如果供给是正常的话，那我们透过升息可以让消费有一些排挤嘛，所以总需求就会被压下来，所以会造成总需求下降。嗯，那这个时候呢价格被压下来的时候我们在执行这个政策的时候不需要付出太大的代价，因为它的交易量不会损失太多。嗯，我讲的是在供给正常的时候，是，那货币政策特别升息的政策它会有效的
打击通膨，但是呢，现在是供给面的问题，那供给面的问题已经使得我们的供给下降，所以呢，我们现在在把透过升息把需求压下来的时候呢，价格不见得压了下来，好，因为供给造成 的情况是交易量下降，但是呢，价格是上升的，好，所以除非我们的这个让需求下降的力道，好，超过供给下降的力道，价格才压得下来。好，但是呢，我们在压需求的同时呢，我们又让交易量再度的下降。好，就是供给的下降已经让交易量下降，那我们让需求降下来的时候，交易量又会萎缩的更厉害。那交易量的背后其实就是 GDP 的概念。好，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当供给面出问题的时候，我们利用好去压抑需求面的工具。好，一方面它是事倍功半。哦，就是它的效果一定不好。那你发现压不下来，你要加重它的力道，你要付出更大的代价。这个代价呢，就是牺牲掉我们的经济表现。因为交易量就是萎缩，它是代表经济活动的下降。大家都不消费了。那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就是如果我们供给面的问题，如果没有随着时间它慢慢自己解决的话，纯粹靠就是升息的工具，它其实是会导致停滞性通膨发生的风险。所以呢，我们现在因为整体的情况是这样，就是因为疫情导致供给面的这个问题一直没有办法解决。包括中国的风控，也是那个供给面的问题嘛。那你现在呢，让需求降得更低，只是让交易就是没有办法发生。那这个呢，势必会导致我们在下半年的时候，经济的情况会有恶化的可能性。好，那这个是我为什么会看坏的主要原因。就是如果跟供给正常的话，那货币政策会有效。但是呢，在我们现在这种情况，货币政策它的效果其实是很有限。是，对。好，这个其实联准会也看到这一点了嘛，对不对？这个鲍尔也讲说，在供给端的部分呢，货币政策其实是它是无能为力的哈。那我们可以看到，刚刚吴老师所讲的这件事情啊，很明显就出现在油价上面。美国联准会已经是升息了这个三码了哈。那欧洲央行即将在七月要展开升息，而且有可能据说欧洲央行一次也会升两码，好，七月份升50个基点。那另外加拿大央行呢，在这个昨天又升了这个一次、哦、这个已经再升两码、哦、已经是连续两次升两码、哦、加拿大央行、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全世界央行都在积极升息，但是油价、这每桶150块115块以上啊，甚至有人预估油价有可能会来到150甚至160，华尔街有这样的预测，所以你看到油价根本打不下去，就很明显就是刚刚吴老师所讲的这个状况嘛。那问题就是说，那央行他现在也没其他方法了，他也只能升息了，就是说不管怎么讲，死马当活马医是这样吗，吴老师？我不认为是如此啦，就是说要不要升息，其实要考虑到它的成本。就是我们现在因为供给面有问题，所以升息呢，你要付出的代价是相对比较高的。如果不升息，我们是忍受那个通膨嘛。对，但是呢，对经济的影响相对就会少一点。那对，特别是对家庭经济啦。家庭经济如果说升息的幅度太大，我们现在又有疫情，那需求本来就不振，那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呢，对家庭经济来讲是雪上加霜，所以那搞不好很多家庭都会撑不下去。所以吴老师，您也不赞成央行升息吗？就是说我看到您有一篇文章，就是说其实台湾现在民众已经面临到所谓所得倒退了嘛，我们看到最新主计处公布出来的实质薪资所得，我们讲实质薪资所得跟物价比的话，就是说已经出现负数了嘛，再加上央行升息会造成房贷利息上升，所以说我看到您好像也是不赞成央行六月再升息，是这样吗？是，而且我们台湾其实是有条件可以不升息了。因为我们有非常庞大的这个外汇存底嘛，我们的经济体质算是好的，所以我们是有这个条件，所以央行在考虑它的升息政策的时候，应该就是要留意到我们这个家庭经济的状况。那我想我们的这个消费信心的这个调查已经有提供一些资料可以让他们参考。是，所以拜登把这个鲍尔
召见到白宫椭圆形办公室，当面的这个给他施压嘛，这个摆明的就是要鲍尔继续鹰派嘛，对不对？我其实倒不觉得是这样啊，就是他们可能也只是沟通嘛，因为美国的通膨非常严重，那我想这个民怨一定是非常非常的高了，老百姓很难过日子。所以呢，这个情况可能会影响到那个民主党他接下来的其中选举，是。所以他至少要关切一下，他至少就摆个姿态就对了，好，让老百姓看到说，哎，我总统还是有在这个关心你们生活的就对了。对，好，但是哈，它一旦升息，还是会让大家的生活变得更困难了。嗯，好吧，现在目前真的是全世界真的是一团乱了，哈，这个多事之秋了，就是下半年经济情况到底是会怎么样？其实我们从一些总经指标看到，即使不衰退，也是成长趋弱，这是应该很明确的事实了，很明确的事实。所以在这样状况之下，股市为什么会下跌？其实它也在反映这些事情了。好，那刚吴老师也把这个整个状况讲很清楚。那至于说六月央行会不会升息，那这当然不是我跟吴老师说了算，是杨金龙总裁说了算嘛，对不对？是，当然。这个看看杨总裁怎么决策了。我想杨总裁现在坐在这个位置上面，这个也是很痛苦了。非常谢谢吴大任老师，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